关注前程密码，了解全球投资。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钱道。我们这个做股票投资的人呢，应该很少没有人不知道巴菲特的。但是巴菲特的导师本杰明·格雷厄姆却比较少有人知道。那么今天这期节目呢，我就跟大家介绍一下这一位投资界的一位传奇人物。咱们花10分钟了解一下股神巴菲特的导师华尔街传奇本杰明·格雷厄姆一生，我相信呢会对您的投资会起到一定的指导作用。有一句老话叫做什么呢？叫做当处在风口的时候，连猪都可以上天。在投资市场里面更是这个样子啊。但是如果说处在逆风的时候呢，如果稍有不慎的话，其实分分钟都有可能下地狱所以说呢，在逆风的股市环境里面，我们投资的时候要非常的谨慎。逆风股市当中没有最惨，只有更惨。本杰明·格雷厄姆有非常多的称号，比如说有很多人称呼他是100年前华尔街的投资之神，也有人呢叫他是投资界的祖师爷同时他也是这个巴菲特的老师。不过呢，他有另外一个称号这个称号就非常搞笑了，就是他是史上最惨的投资大师之一。本杰明·格雷厄姆他出生在这个英国的伦敦，在1岁的时候，他就跟他的父母一起移民到美国纽约去生活了。那么格雷厄姆的家人并没有什么证券或者金融投资的一个相关背景，小时候家境还不错。他爸爸呢是做这个进出口贸易，但是比较遗憾的是，就是这个本杰明·格雷厄姆9岁那一年，他父亲去世了，家里面就失去了一个非常重要的经济支柱。这个母亲要拉扯他还有一些兄弟姐妹，所以当时他的日子过得确实比较贫困。在他父亲去世以后，家里没钱嘛格雷厄姆很小的时候就要出去打工了。他做过很多工作，不过呢，大概也正是因为这种贫穷的生活，穷人孩子早当家嘛，所以就锻炼了这个格雷厄姆的一些独立的能力和学习能力。他的这个学习能力非常的强，而且呢很用功，很努力。你看我们普通的人20岁的时候可能刚刚考进大学刚开始上大学，但是格雷厄姆20岁的时候已经从美国哥伦比亚大学毕业了，而且他毕业的时候是那个时候他全年级的第2名。毕业以后呢，哥伦比亚大学呢就邀请他留校做老师教书未来的话呢可能还能做一个教授。格雷厄姆呢可能是因为这个成长环境的问题，想赚钱所以呢他就拒绝了这个学校给他的 offer， 考到了华尔街，开始了他的一个投资生涯。到了华尔街之后呢，这个本杰明·格雷厄姆他找的第一份工作，这也不能叫经纪人，跟现在的经纪人呢有很大的区别。这个因为早期的时候交易股票它不像现在这么先进大家有手机有电脑，再不行的话咱们可以到交易中心，交易大厅里面有屏幕屏幕上面这个股票交易所有的信息都在上面，你可以去看屏幕。但是那个时候那个年代的话，这些东西都没有但是有一个机器叫什么呢？叫股票打印机。那通过这个机器打印出来什么呢？股票的一些代码名称以及股价。打印出来之后，它还需要人力去把这个打印出来的东西给它撕成一条一条的，然后把它贴到黑板上去买卖股票。那做股票交易的人呢，就要看这个黑板去买卖股票。这个呢就是当时比较原始的一个股票交易状态。格雷厄姆他的主要的工作就是每天从这个股票打印机里面把那个拿出来撕成纸条，然后贴到交易板上去假设有一些东西还需要改动的话，他还需要拿一个粉笔在上面写画画当时他做的这个工作呢，每个礼拜可以收到12美金的薪水。那在华尔街的话呢，是工资很低的一个工作了。但是因为这个格雷厄姆他很用功而且也非常的好学，不到3个月
他就被升职为研究报告的撰写人了。而且呢，仅仅用了6年的时间，他就成了这家公司的合伙人之一。当了合伙人之后，他又很快就学到了整个公司怎么经营，怎么运作。到了1923年年初的时候，格雷厄姆他决定自立门户，成立了格兰赫私人基金，资金规模呢是50万美元。从此以后就以此为基础，开始大展宏图了。那个时候的人买卖股票真正有能力去研究股票的很少。不过呢，格雷厄姆是那个年代非常少的那种极少数通过分析一家公司的基本面，去读它的资产负债表，然后认真研究这些公司，去做投资决定的这么一个人。通过研究这些东西他创造了他最早的价值投资理论的概念。他呢也通过这个价值投资的理论去发掘一些公司的内在价值。这个格兰赫基金运作了大概1年半，投资回报率在100%以上远高于同期平均股价的上涨幅度。当时有一个非常著名的格雷厄姆做投资的一个案例。这个杜邦公司跟通用公司这2个公司股价之间存在着比较大的一个价差。而格雷厄姆突然发现这个杜邦公司持有通用公司38%以上的一个股权就判断目前这样一个市场阶段，2只股票的价差应该是暂时性的一个错误，市场迟早会修正这样一些错误。所以呢，他大笔买入了杜邦公司的股票，而且呢又大笔卖出通用公司的股票果然2周以后，杜邦是一路攀升，通用急剧下跌，格雷厄姆迅速获利了结，大赚了一笔。格兰赫基金的大小股东也都赚了一大笔钱。他在做投资的这几年也就是这个1925年到1929年之间，道琼斯工业指数涨得非常快，涨了4倍多。格雷厄姆呢这几年时间就把他的资产翻了6倍多在当时的华尔街他的名气非常大。他的母校就是哥伦比亚大学还邀请格雷厄姆回学校教书当金融系的教授。从这个1914年到1929年这个15年时间呢，当时的美国对股票那都是非常的狂热基本上家家户户都在炒股票。美国社会的经济也是因为这个股票上面盲目的自信导致是一片繁荣但是到了1929年11月24号，美国股市就发生了暴跌，在历史上把那一天叫做黑色星期四。从此美国就进入了为期很久的一个大萧条期。美国的经济实际上是2战以后才慢慢开始恢复的。发生这次股市崩盘以后美国的这个道琼斯指数从当时的最高点38.1点一下子就跌落到198点，基本上就被腰斩了。格雷厄姆自己的投资组合在这个1929年美国股市崩盘的第1年跌了20%。但是呢1930年的时候，就是股市崩盘第2年的时候，这个股市发生一个奇观现象就是开始莫名其妙的回落那个时候道琼斯指数连续反弹了4个月，比1929年的最低点涨了大概41%这么多从198点反弹到了270多点。很多当时很有名的这个投资人，包括格雷厄姆在内，他们都觉得这种紧张的情绪好像过去了，行情又开始启动了，赚钱的机会又来了，所以大家开始抄底买股票。格雷厄姆呢，因为亏了钱了他想把钱赚回来，就跑出去跟别人借钱，然后又利用自己存留的一些资金加杠杆进行了抄底。结果那是可想而知了，他这么一抄下去，那基本上就作死了，就爽了大部分指数在他抄下去那一瞬间开始连续跌了3年，而且很久都没有缓过来，一直到这个1932年底，道琼斯指数就从这个381点当时的最高点蒸发了90%，一下子跌到了41点。格雷厄姆抄底之后彻底破产，而且还欠了一屁股债
啊，这个格雷厄姆呢就从此开始了他人生认真的一个反思。抄底失败以后啊，为了生活，他主要呢是以教书写作为主啊，就回到了哥伦比亚大学去当教授。巴菲特就是在美国的哥伦比亚大学毕业的，他在那边练了 master 啊。他之所以选择哥伦比亚大学啊去读这个 master， 就是因为格雷厄姆在这个学校里面教书，他个人的话呢是非常的崇拜格雷厄姆。1934年啊，也就是这个大萧条结束后的第一年，格雷厄姆就出了一本书，这本书呢被称作是价值投资界里面的圣经。这本书的名字叫做《有价证券分析》。1936年，他又出版了《财务报表解读》。1949年又出版了一本叫《聪明的投资者》啊。这本书的话，我觉得作为投资人都应该好好的读一读。格雷厄姆一生都在推崇遵守一个投资的原则，就是安全边际。后来啊，格雷厄姆呢就严格遵守他的一些投资的原则，再也不去冒险了，再也不加杠杆了。然后呢，慢慢的，他一点一点的就把他当时这个美国股市崩盘抄底输掉的那些钱啊，也就一点一点的把它赚回来了。所以我觉得呢，就是说我们普通人在投资的时候啊，一定要记住2点。第一点就是什么？你一定要知道安全边际在哪里。第二个就是如果一定要抄底的话，千万不要加杠杆，而且抄底千万不要把所有的钱都砸进去。那今天跟大家分享这个本杰明·格雷厄姆的故事呢，实际上呢，我是希望大家在混乱不理性的市场当中，一定要搞清楚你自己到底要想什么，你要什么，你现在到底有哪一些资源可以利用，搞清楚你投资想要得到的结果到底是什么。倒不是说这个历史之前发生过什么事情啊，今天就会一样重演啊。之前股市怎么崩盘的，今天就会一样的崩盘。但是我们一定要清楚，其实我们人类最大的敌人就是我们自己。资本市场就是利用了人性的弱点而设计的，贪、嗔、痴、疑、慢就是人性的一个死穴。人类啊是一种很奇怪的动物啊，我们面对种种的诱惑，很少有人能够自持啊，保持清醒的头脑。市场的诱惑呢，永远是通过你的喜好而陷你于死亡。市场中任何的喜好都是把你引入迷途的一个陷阱，我们必须要逐一的看破啊，进行洗心革面，才能够在市场上生存。市场从来都是明白人赚糊涂人的钱，这个世界上没有救世主，只有自己救自己。历史上的一些重大事件，其实呢都是我们人跟我们自己在做一个斗争，在做一个战斗。所以说呢，其实人性中的贪婪，不管在哪个时期、哪一个年代都是一样的。我们呢可以从这里面通过历史上的一些故事去借鉴，去了解到一些东西。好的，点击订阅，打开小铃铛，签到，不胜感谢。